第二十二题，准备一带电体及置于绝缘架上的金属球，如右图所示。要利用接触极的方法使金属球带电，步骤如下，则正确步骤的次序为何害了何者？我们知道接触起电的时候，首先要拿一个带电体去接近所谓的导体，让它用静电的感应的方法，近端生异性电，远端生同性电，所以珠应该是第一步。第二个，接触起电之后要让它碰到接触，然后会有正负电综合的现象，所以呢 B 应该是第二步。综合以后呢，近端异性电被综合光了，只剩下远端的同性电，然后两个会有一点排斥的现象，所以呢 C 是第三步。那么最后呢，把我们拿靠过去的带电体呢移开，那么我们在导体上的电荷呢会均匀分布，然后就带电了，所以这个是第四步。所以我们知道我们的次序呢应该是 珠 B C A， 所以第22题问我们说我们的正确步骤为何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珠 B C A。